这是一只鸟，而实际上这还是一只大傻鸟。它脾气好，眼睛小，呆呆的表情没烦恼，站着像石雕，下雨也不跑，见了路人还喜欢弯腰跟你示个好。它就是鸟中二哈，哈中麻瓜，看着让人精神错乱的金头冠。如果你第一次见到这家伙，一定也会觉得这东西还真有点玩意儿。整个嘴就占了脸的2/3，长度足足有20多厘米，名副其实的鞋拔子脸，就连英文名也很直接，翻译过来就是鞋子嘴。虽然看起来脑袋的比例严重失调，一副铁憨憨的样子，但它的体型在鸟类中算是重量级选手。成年的金头冠体重能达到7公斤，身高1.2米左右。最夸张的就是它的翅膀，展开的翼展能达到2.5米。作为对比，姚明的翼展为2.25米。最有意思的就是它的眼睛位置特别靠前，总是直勾勾的盯着前方，给人一种生无可恋的样子。这种脑干缺失的美感，配上它那庞大的体型，反差感直接拉满。如果你光看外形就已经觉得足够呆了，那是因为你还没见识过它的捕猎过程。可以说它的捕猎方式才是它鸟中二哈气质的灵魂所在。被鸟吃过的朋友都知道啊，一般的鸟类捕鱼，要么是像苍蝇那样俯冲下来，要么是像苍鹭那样慢慢靠近猎物。但金头冠呢，它选择了一种极端的方式，完全静止。没错，它会站在水边或者站在浅水里，然后就这么一动不动的站着。有一些两脚兽观察过，这东西能连续站8个小时。要知道，你上一天班也就8个小时，如果不算免费加班的话。而这家伙呢，就这么愣在原地等着，眼睛盯着水面一动不动，就为了等一条倒霉的鱼出现在它的攻击范围内。一旦发现猎物，它们会将全身的重心直接往前栽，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响叮当人不让之势，将巨大的嘴巴砸向水面，然后就会出现尴尬的一幕。虽然失败了，但是架不住金头冠有耐心啊，它可以站一整天，就为了等那么1-2次的机会。而这种狩猎方式呢，大概有60%的成功几率，其实成功率算比较高的。作为对比呢，老虎、狮子通常只有20%到30%之间。而它最喜欢吃的鱼类叫做肺鱼，这个鱼比较有意思，因为用肺呼吸就叫了肺鱼，而你也用肺呼吸，那你岂不是可以叫废人？哈哈。不过，虽然你不是真的废，但这只鸟却是实打实的废。如果非要用一个词来形容金头冠的鸟声，那绝对是社交废物。这家伙啊，一年到头基本上都是一个鸟独自生活，不会成群结队，也不会互相帮助，甚至连叫声都很少。要知道，大部分的鸟类可以说一天就是扯个嗓子叽叽喳喳，但是金头冠呢，它一天也不叫唤，唯一的声音就是会发出一种像 AK-47的声音，还是用上下颚撞击发出来的。可以说不叫则已，一叫还不如不叫。人家别的小鸟求偶是靠唱情歌，而它求偶听着像是在火拼。虽然说嗓门大了点，但金头冠却是一个非常有礼貌的大鸟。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动作就是鞠躬。当它遇到同类或者人类的时候，会把头低下来，对着对方做鞠躬的动作，看起来非常有礼貌。所以很多专门去看金头冠的人类呢，都喜欢跟它互相拜一下，你一下他一下的，看起来特别有意思。这种鞠躬行为呢，在鸟类的世界里，通常是用来展示自己没有敌意，或者是在炫耀自己的羽毛和体型。所以如果你盯着它既不鞠躬也不眨眼，那在金头冠看来，这就是一种挑衅，它就会变成面无表情，2个小眼睛瞪着你，一副生无可恋的样子。而这种古怪的性格、不走寻常路的大鸟，住的地方呢，也跟普通的鸟不一样。它不在风景优美的树林里，偏偏要去非洲最艰苦的沼泽地。住在非洲沼泽地的朋友都知道，这个地方蚊子多，各种寄生虫也多，一般的鸟类根本不愿意待在这儿。但金头冠呢，偏偏喜欢这种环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这种地方，大型食肉动物也进不去，不仅没有天敌，甚至连竞争者也很少。更主要的是，金头冠的生理条件就非常适合这里。这里的水中极度缺氧，普通鱼类根本活不下去，全是肺鱼的天下。而这种鱼动不动就能长1米长，所以金头冠那张巨大的嘴就是针对这种鱼进化出来的。可以看到嘴巴的尾部带有一个钩子，这能刺穿猎物，而嘴巴内侧呢有锋利的边缘，能够牢牢夹住滑溜溜的肺鱼，属于是顶级的捕猎工具之一。而这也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闭环，极端的环境滋养了奇葩的鱼，奇葩的鱼供养了更奇葩的鸟，奇葩的鸟又非常适合这里的环境。面对非洲炎热的高温，金头冠还会将自己的排泄物拉在腿上，一方面可以阻挡蚊子的叮咬和寄生虫，另一方面还能帮助它们散热，相当于自带水冷系统。而这里的沼泽地水很深，到处是漂浮的植物，普通的掠食者走2步就能陷下去，而金头冠呢有一双巨大的脚，中指呢就长达18厘米，这让它可以在浮草上面如履平地。也正是靠着这些特征，让金头冠几乎完美的适应了这片充满肺鱼的天堂之地。最后，虽然金头冠在网上因为长相奇特成为了网红，但2018年科学家统计过现存的金头冠数量，大概呢只剩下3300只到5300只之间。这里边的原因啊，一个是因为它们繁殖周期长，每2年才能产1次卵，虽然会产2到3枚蛋，但是呢最后能活下来的通常只有1只幼鸟，因为金头冠父母会优先喂养最强壮、最有活力的那一只，而其他的小鸟呢，要么被饿死，要么被最强壮的那只啄死。另一个原因就是人为的捕猎，并且不是为了吃，而是为了活体交易。在沙特阿拉伯、迪拜等中东地区，活体金头冠雏鸟的非法交易价格是
甚至超过了10000美元，这也让他们的生存环境雪上加霜。尽管他们在地球上已经存活了3000万年，但很有可能毁在那些两脚兽手里。希望这些两脚兽别又把一个物种从地球上删号了。